九一八大地震了后，即马全台湾拢真关心地震的代志，嘛正做台北市长选战的焦点。国民党的蒋万安伫今仔日就发表伊的城市内在政策。民进党陈市长是伫面册打文章，讲要加速危险老厝的都市更新。若无当这黄珊珊是透过网络影片，讲要针对淡水河烟花5个行政区做防灾的途径。 台东花莲大地震也引起台北市长参选人的关注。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第20发表城市内在政策，讲要提升灾害防治办公室的层级，扩大消防人员的编制，嘛提出都市更新政见，要为有公共安全疑虑的建筑优先做公办都市更新。透过公权力，我们对于危险老旧的建物要即刻的进行都更，而且我们台北市。 自己的公有建物开始，我们先办一个示范，鼓励市民检视自己的建物。无当一黄珊珊针对洪灾嘛，伫面册打影片，搁在说明家己的政策，要优先沿淡水河的北投、树林、中山、台东、艋舺5个行政区加速做都市更新。除了河岸要漂亮之外，其实河岸尤其是淡水河沿岸的这5个区，刚好就是土壤液化侵蚀区。 所以我们提出的这个是为了解决安全的问题，再解决美观的问题。民进党陈市长19号嘛伫面册打文，讲要降低公办都市更新的户定，伫4档之内核定2城，嘛会成立都市更新专案小组，提高行政效率等等，加速对危险老厝的都市更新。记者郭文正派文台北报道。